这是一次特殊的观影体验，不断回看，不断思索，只为一群特殊的观众。石子，三个小男孩正在欺负阿甘，珍妮着急万分的让阿甘快跑，阿甘吃力的迈动着双腿，简直是太神奇了。阿甘腿上的铁架子像碎片一样散落了一地，此时的阿甘跑起步来就像是一阵风，他完全沉浸在奔跑的世界里。用微笑描绘，用心灵倾听，帮助他人就是帮助自己。